前段时间这个频道讲了美国 Novavax 蛋白疫苗，算是这个频道里反响不错的一个视频，说明大家对蛋白疫苗充满期待。国内的朋友都反映说智飞的重组蛋白亚基疫苗也是类似原理。正好八月底智飞公布了临床3期的关键性数据总结，那咱们这期就简单解读一下这些数据，以及其用接种三针疫苗的志愿者血清在体外对各种变种假病毒的中和能力。咱们先看看新冠病毒刺突蛋白的结构组成以及各种变种的突变位置。那么绿色区域 RBD 呢，就是 Receptor Binding Domain， 就是用来和细胞表面受体血管紧张素二型 ACE2 结合，从而进入细胞的一个关键区域。智飞疫苗的原理就是将刺突蛋白受体结合区域基因重组到中国仓鼠卵巢细胞基因内，在体外呢表达形成受体结合域二聚体，并加用氢氧化铝佐剂以提高免疫原性。自去年12月份开始，智飞就已经在中国湖南、乌兹别克斯坦、巴基斯坦、印尼以及厄瓜多尔等国家地区展开了临床3期试验。截止到该公司发布公告之日，共招募18岁以上受试者28500位，其中安慰剂组14249位，疫苗组14251位，接种程序为零、一个月之后、两个月之后的三针方案，共发现感染了221例，其中对严重程度的新冠感染保护率为 81.76%， 对重症以上以及死亡的保护率为 100%。 那么对有症状感染的总体保护率呢，并没有公布数据。不过按照这么多疫苗数据的经验啊，一般总体感染率会低于重症保护率，当然后者呢其实更重要。有的朋友可能会问，重症及重症以上到底啥意思？那么国家卫健委呢也专门给出了清晰的定义，基本上重症呢就离不开吸氧治疗。那么对于大家更关心的智飞疫苗对主要变异病毒的保护力呢，初步的基因分型结果显示，智飞疫苗对 Alpha 毒株，也就是英国发现的 B11 基毒株的保护力呢为 92.93%， 要大于两针 Novavax 对该毒株的 86.3% 的保护率。其对目前流行的主要毒株 Delta 的保护率呢为 77.54%。 这些临床试验结果基本与体外对假病毒的抑制率呢结果一致，其使用的血清来自28位平均年龄30岁的接种三针的志愿者，这些数字就是代表将血清稀释多少倍以后依然可以抑制 50% 的假病毒。那么数字越大呢，可以认为抗体中和能力越强，因为稀释更多倍数后依然具有强大的中和能力。大家可以看到智飞对各种变异病毒的中和能力呢均有下降，对 B117 呢下降 1.1 倍，对 Delta 病毒下降 1.4 倍。咱们对照一下真实临床试验中的保护力，竟然惊人的几乎同比例下降。同时体外试验呢也测试了第二针3到5个月接种第三针的志愿者血清，显示出了更强大的中和能力，对 B17 的中和能力竟然超出了原始毒株 1.4 倍，对 Delta 毒株呢也是不输原始毒株。这种方案很遗憾未在临床试验中使用，真实情况呢不得而知。那么最后呢，对于大家很关心的安全数据，智飞公告显示疫苗组与安慰剂组相当，而且 无严重的不良反应，安全性良好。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到这了，等数据发表以后咱再来详细介绍。喜欢的朋友们记得点赞评论加关注哦。